给我最亲爱的你。从我们在一起的第一天算起，今天是第2310天。我常常和你说 everything will be okay， 因为我深深相信，只要我们手牵着手陪伴在对方身旁，认识你是我这一生中最好美好的礼物。 From today onwards, it's you and me against the world. I love you。It's amazing how far we've come to this day. I'm the luckiest man alive to be able to call you my wife. You are my best friend and the woman of my dreams. I love you and I can't wait to marry you and to see you in that white dress. I love you. Show me a moment never ending. I wanna feel the infinite. 就我刚认识他的时候，我以为他是一个小屁孩啊，就他那种留头发的那个样子，像小屁孩。然后后来跟他聊天之后，才发现他是一个很成熟的人。就这里呢，就为你们准备了一些礼物，那希望你们喜欢。哇！你看，大家很可爱。红白脸干到我。妈，谢谢你们辛苦的将 Amy 养大，是因为你们一直以来的关爱和守护，才会有今天的 Amy。谢谢你们从我出生的那一刻开始，就无条件的保护我、照顾我、支持我。其实今天我将组成自己的新家庭了，但我永远会是你们的宝贝女儿。很不容易，我很感激老天爷给我一对这么美丽又体贴的女儿。Kevin。Amy， 很高兴今天你们结为夫妻。我相信你们的新家庭跟我们的老家庭也可以结合得更好。也恭喜你们多一个爸爸妈妈。前的那个圣诞节，我们在布满城市灯火的外滩开始交往。只是那时的我从没有想过，眼前这个闪烁着温暖光芒的男人，今天会站在我的面前，成为我一生的伴侣。感谢你的善良、上进、稳重和有点奇怪的黑色幽默，让我在你身边总是特别的快乐。今天在所有我们爱的人面前，我答应在往后的日子里做你最忠实的朋友。我承诺未来的每一天，我将不只是你的妻子，更是你一生的挚友和另一半。我将紧握着你的手，爱着你直到永远。